T-Pass， 我的马子林雕龙，看字念字捌几字。为着保护环境，政府鼓励大家接接使用公共交通工具，开始推测 T-Pass 通勤月票的政策。即马台湾足侪县市拢有未少优待的方案，嘛真受到通勤族群的欢迎。阮台东的 T-Pass 是你若开299块买月票，就会使坐市区的公车、县内的客运、甲铁路局的莒光号和区间车。30天内，伫客运站上车、落车，也是火车头入站、出站，只要比一个，cụ在你要坐啥物，要坐几逝，拢互你坐免惊的，真正省钱阁省工。阮兜住伫台东县太麻里乡的向南村，虽讲这毋是内山兜底，毋过离火车头也有5公里远。若想要坐火车去外埔头，实在真无利便，所以阮庄里的人便若出门要去台东市内，若毋是驶自家用的，就是爱坐客运的。我3不5时嘛会坐客运的去台东市内四界绕绕咧。刚刚啊，客运的票价贵爽爽啊！大概若要甲阮母仔摕车钱，伊着毋甘丢丢。好佳在，即马台东嘛有 T-Pass 啊！我敢若用 T-Pass， 逐工坐客运的去太麻里的校校读册，着感觉省介济啊！啊若休困日，阁去台东市内踅踅咧，迄着拢加趁的啊！今年我国中毕业啊，按算要逐工通勤去台东市内读高职，坐客运的路程阁较远啊！不哩讲，共款嘛是299块，就会使拍通关。即马阮母啊，若甲厝边头尾咧开讲，拢嘛宣传讲 T-Pass 真正是大碗阁满旗，互咱介省钱。T-Pass 真正互因学落甲会达志，大家拢满意。阮阿嬷有岁啊，若家己一个人出门，较无利便。今年拄歇热的时，我甲阿嬷讲：“阿嬷，你用扑街卡，我用 T-Pass。咱做伙来去四界行行咧，好无？”阿嬷听了欢喜甲喙笑目笑，随应好。就安尼，阮妈孙仔
两下。今年歇热有济客运的去新港食现捞的海产，甲古早味的豆花，嘛有济客运的搁搬火车去食猪上便当、臭豆腐，搁坐电动车驶碧浪大道呢。台东县的地形是长高的，有的所在嘛无火车通坐。厝里若无自家用的，步步就要靠客运的，也是骑铁马。所以 T-Pass 是阮县民的福气，更加是我上好的物资啦。最后，感谢收看，再会。